虽说狗狗是人类的好朋友，但是有些时候这些朋友太贵了，特别是一些纯种血统的狗狗。所以本期大可看奇闻话题，六种昂贵的狗狗，下面大家一起来看看有没有你家的毛孩子吧。阿富汗猎犬也有许多网红狗的人气完全不亚于人类。这只超上相的阿富汗猎犬拥有所有在网络爆红所需的元素，一头秀发、优美的姿态以及脱俗的眼神，发质好都让人嫉妒。然而它们还散发出一种贵族气息，让人难以将眼神移开。这种狗狗在国外是唯一可以进入五星级宾馆的犬种。不过阿富汗猎犬以前是被用来狩猎瞪羚、狼、雪豹等动物，现在一跃成为犬界明星。虽然回头率100%，但是饲养这种狗烧钱又耗时间，以至于很少有人养得起。法老王猎犬。法老王猎犬是一种古老的犬类，早在7000年前就已经被埃及人驯化。光是听名字就知道这种狗有多高贵。该犬类外表温顺，但奔跑速度极快，除用作观赏犬外，主要用于狩猎。它们能适应很炎热的天气，需要大量的运动和训练，不适合城市生活，不容易训练，很顽皮活跃，所以需要从小就严加管教。罗威纳犬。罗威纳犬它是一种体型大的家养狗，有着性情温和温顺、忠诚听话等特质。现在它们常被作为警察、军队训练的犬种。不过它们可能对陌生人和其他动物有敌意，而且需要从年幼时开始适当的进行社交训练。罗威纳犬售价为7000美元，一般人还真的养不起呀。那不勒斯獒。经过几个世纪的繁殖选育，那不勒斯獒犬被培养成守护家园的忠实狗欧骨。它们无比的忠诚，为家人而奉献，对陌生人充满警惕和怀疑，对熟人非常包容忍耐。这是一种适合待在家里的狗，喜欢跟孩子一起玩耍，不过需要从小进行社会化辅导。熊猫犬。看这只长得像熊猫一样的狗狗，你肯定感到惊呆了。实际上这是松狮犬串成而成，它们又被称为熊狮犬。这是一个古老的品种，可以追溯到公元前300年左右，被认为是打猎、拖拽犬和看门狗。它是一只中等体型的狗，像狮子一样的外表让它们异常霸气。萨摩耶。萨摩耶是一种西伯利亚狗，由游牧的驯鹿牧人饲养，以前用来放牧和拉雪橇。如今萨摩耶犬成为最贵的狗品种之一，售价在6500至12000美元之间。它是一个可爱的好玩的品种，和家庭成员相处很融洽，也是小孩子和老人很好的伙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